san si ti hom om guru ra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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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an si ti hom。那我们再讲这个传承。那么除了有这个口耳传承、言传以外，在发教里面呢，萨迦教里面呢，有这个父子传承，就是这个长辈传给后辈，这个是属于父子传承。那么也有所谓的这个虚空传承，虚空传承，像你在禅定里面，在禅定的时候，由这个活菩萨直接授法给你啊，这个就很难讲，因为这个只有你自己本人知道，活菩萨知道，别人是不知道的。这个传承叫虚空传承。我们晓得这个禅定，在禅定当中啊，去面见活菩萨的很多，记载很多的，像莲花生大师，他在禅定里面啊，他面见金刚萨埵，甚至于啊，他在灵山，在灵鹫山面见了释迦牟尼佛，他在岩洞里面呢面见阿难尊者跟大伽叶，他还蒙受了阿难尊者本身给他受法，大伽叶给他剃度。莲华生大士他在他的传记里面呢讲了很多，他在禅定里面呢、啊，这个面见，直接啊，跟佛陀，啊，跟这个阿达尔玛佛、原始佛，啊，种种的这样子的这个受法的这种经历，我们很简单也可以讲啊，虚空传承怎么来？啊，像那个龙树菩萨。他在南天竺开铁塔面见金刚萨埵，因为金刚萨埵本身呢、啊，他并没有转化为人，他是虚空的。今天你要见到金刚萨埵，一定要进入他的空间里面才能够见到金刚萨埵的。莲华生大士也到了五台山面见文殊师利跟尊胜活母，那这一种面见呢，都是进入空间，你自己本人呢、啊，能够进入他们的空间，得到的受法，在这个显教的这个书籍里面呢、啊，显教啊，这个大和尚，像虚云老和尚，他就是在昏迷当中啊。到了弥勒菩萨那里面见弥勒菩萨，由弥勒菩萨给他受法，这个也有记载的，这个也等于是在禅定之中啊得到的一种传承，这种传承呢就是虚空传承，很简单的就是虚空传承。但是虚空传承你讲出来不一定人家信，你怎么证明你有虚空传承呢？那你就是要拿自己本身的功力讲你自己有虚空传承啊！你在修行当中啊，你跟本尊相应有没有相应你自己知道的啊？没有相应呢、啊、你说我相应了，这个当然是啊冒牌的，
有没有相应自己知道。像刚才啊，这个卢师尊修一坛法，很简单的阿弥陀佛灌顶，这个就是跟本尊相应。没有人跟你灌顶了、是没有人跟你灌顶了。我刚才坐在这里修法，谁跟我灌顶了？你们没有走过来跟我灌顶，上面呢也没有人了、虚空啊。但是呢，你在修法过程当中，阿弥陀佛显现，拿着灌顶法流给你，从上面给你灌顶，这个就是虚空传承。那么有没有你自己知道，别人是不会知道的。今天你们在修这个阿弥陀佛法当中啊，本尊法当中啊，阿弥陀佛有没有给你灌顶，你自己知道。有就是有，没有就没有，这个就是叫做相应，这个是一种功力啊，啊，这一种，这个就是一种功夫啊。刚才呢就有灌顶，因为我特别求他今天要讲这个，所以你一定要给我灌顶，我才能够讲。你没有给我灌顶，我讲的就是假的。所以我祈求这个弥陀啊，这个显现给我灌顶啊，他真的显现给我灌顶，所以这个就是真的啊，真佛中就是真的，所以这个就是真实的，这个就是一种功力，这个是不能够冒牌的。另外呢，还有几种不能冒牌的。你保平气，你修出来了，好，你平气修好，有没有平气？这个可以表现在外呢。你要闭气两分钟啊，啊，实验可以啊，把你鼻子捏住，不用边捏鼻子了，这个脸盆拿出来，你脸就在水里面两分钟，你会憋不住的，跟憋尿一样啊，啊，憋不住你就惨了，你没有那个功力啊。这个可以实验的，你保平气修好没有？你有功力啊，表示你有传承。所以虚空传承呢，要显现是由虚空啊在内显现在外，这个是真实的虚空传承，而不是随口乱讲的。另外呢，还有着火升起来没有啊？你着火升起来没有？着火是一种功夫啊，你着火升起来，你才能够修正无漏啊，再进一步的修正无漏啊。你没有着火，你身体如何清净？菩提心业意如何下降？如何融合？如何开花五轮？开花中脉？着火没有生出来，你还在气的阶段，不是在火的阶段，只是在气的阶段而已。所以这个修行啊，是真的有功夫的啊！你要把功夫展现出来，喇嘛神功啊，这个功夫要展出来。你展出来，表示你确实有功力，确实有虚空中的传承。你没有办法展示出来，你这个功力就不够。你说保平气啊，我们吸一口气，一压，压在肚子，提起，就是一个保平。这千锤百炼呢，啊，你身体啊，你这个是可以表演的，可以，你吸一口气，马上你可以提起来，也卡住的，是卡住的，不是涣散的，这就是功力，虚空传承。Om Mani Padme Hum。